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跟黑儿睡午觉，感觉这个车被那个风吹的还挺晃的，5大5吨的这个车，咱俩都不想出去，就躲在这个被窝里面。我还戴着个帽子睡的。你干啥？诶，好像有人敲我们的，有人是吧？哎。咖啡回来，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哎呀，门要刮过去了，他们走了。车在旁边的。哦。哦，对，那里他们走了，应该是看到我们住在这里检查的是不？几天了嘛，看见我们住在这里也是关心一下，他问我们干啥的。哦。我也把咱的那个报告给他看了。啊。他问我们这个是干啥的，烧炉子的是不？问我们烧的什么东西，我说烧的煤，他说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别中毒了。就是啊，我真想跟他说，因为抱着咖啡看嘛。抱着咖啡的，我真想说这边风太大了，我俩只能关在这个货箱里面去。哎呀，没想到，怎么他说了3月份天天都刮风，我听到了。对，这怎么老刮风啊？风大呀！那边也来了一台车，耶，那些鸭子和牦牛都吹跑了啊，没看见了呀，跟我们一样躲起来了，走回去了，风太大了。太大了。嗯。还是这里面暖会了，快点给我抽到一下！哎，好吧，你下去，走，进去了。感觉咖啡都还挺给力的，我们还在缩在床上，那个风大了，就听见敲门了，他就开始叫了。我感觉他的那种灵敏度挺强的，是不是没睡裸高啊？像重庆话说的，就是一直都清醒的。我这边就敲门了，他才叫啊。那说白了，其实应该他叫的话，别人车一到了，他就应该叫。哦。他可能这风刮大了，我们这车四面八方透风，对，从那个缝隙里面吹进来的风，呼的，他也许也没听到。估计是吧？他说反正他们俩都没起来，我干脆还睡会儿。我感觉我们一直在外面啊，像这种停车的地方有这种当地的那种来询问啊检查，心里面感觉挺踏实的哦，感觉特有安全感的那种感觉。对，他们应该是从那旁边那个国道那里过，看见我们停在这里几天了。应该是，反正出门在外看见这些工作人员，特有那种安全感，还有亲切感。对。咖啡，要不我们再在这床上再睡会儿，你去你狗窝里面再睡会儿。我不想睡了，我要起了。你要起了？嗯。那我也不想睡了，其实醒了之后就不想睡了。这一天要消耗好多煤呀！这消耗型了，这是放进去那么大一坨家里，一摇出来就是那种灰灰面面。那倒是，但是它能带给我们温暖啊。对呀。多加酒，准备等会儿做晚饭了。这既然风大了，这出去玩也不可能，对不？睡啊也不可能了，先把这炉子的火给升上吧。也都加了好多了哟。哎呀，加嘛，不要怕哟。给它烧红一点，咱们车里面的温度就起来了。注意通风，注意通风。刚刚人家那2个大哥是这样说的，你们烧煤？黑儿说对，他说注意通风哦，别那个叫什么中毒了哟。我说我们这个货车4面8方都通风，哎呀，感觉他们像家人一样那种关心我们。够了。你这个老板真的本钱大哟，多上去吧。哇，够了，不要倒的太多了。那外面那个风啊，从这些4面8方那种缝隙里面吹得呼啦的。不管了，今天我是下了大本钱的，老板快来看，你看那个火苗子，燃得好高啊，一直窜起来了。我刚刚加了好多桶煤炭，只能说舍得。我就是怕老板吵啊，偷的家里。趁这个火大，咱做一个
尖椒兔，拿来这若尔盖买的兔子，放在冰箱里面冻着的，拿来先解冻再说。哎呦，又有好吃的喽，还没做我就闻着香的那种感觉了。辣椒，咱这个豆腐怕吃不得了哟。这么大一包辣椒。不整完嘛，整一大半。行，全煎在那个兔子里面啊。必须的呀，这味儿必须要整大点。尖椒兔是那意思吗？对头。耶，那要搞好多调料哦。这全靠调料多给这玩意儿。对呀。本来说老实话，这个是没有冻上的话，咱要码点芡来过油。但是嘛，这玩意儿你咋等它化吧？把化10天都化不了，这温度，它晚上给你冻得更硬，比冰柜还冷。咖啡，切是尖椒头儿。咖啡，辣着呢，那个我不喜欢吃。咖啡，你看你那个衣服把那个眼睛都挡住了。他说就是这个窝窝里面安逸的很，其实这里面挺暖和的。妈，这火烧好大嘛，这里面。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在那里睡起。得相思病。感觉这车里面有点热呀。这确实，放好多煤炭嘛，烧起。老板写的本钱，耶，就这样炒啊，就放了一点油。我这样炒一下来，妈这里这么多调料，你以为不放哦？那倒是，辣椒半盘，还有调料，还有姜蒜、蚝油、花椒。哎呦喂，看着这一盘调料，哎，你在吞口水了。这都被他发现了，真的是。现在好看了哟。好香好香啊！耶，长到锅，等会儿推了一地的话，咱也吃不成了哟。哎，今天没看到他吞口水了，我在这里静静的看你。好热呀，这烤起。就是啊，给你拿把风扇来吹起吧，那不现实啊。感觉我们放了好多调料放下去。就特别不一样了，我现在就想着放在嘴里面那种味道了，我根本炒一会儿来才有味道。我根本就没有想着其他怎么说了，也还在颠呢。算了，等会儿颠着。哎，我看那个火好大呀，你看，燃起来了哦。等会儿相机烧辣的。真的是流口水啦！我不能吐在那里面，一会儿这一锅全够我吃。我感觉差不多了哟。再投点鸡精嘛。来吧，投点鸡精让它更鲜。放点鸡精，那个香味就越来越香了哟。耶，差不多。哎呦。先尝一下来了，感觉可以了，好焦了都。尝一下看盐味这些够不够，因为我没有放盐。感觉可以了。可以了吗？什么都可以了，盐味啦、香味啦、辣味、麻味都特别好了。那就开始干呗。这还在这里喝着小酒呢，我看见黑黢黢的一坨过去了。你跑哪里去了？刚刚看见黑黢黢的一坨这样过去了呀。咦哦，个老子牦牛！哎呀，现在都还刮好大的风，它还没回去啊？回去了，明天再出来耍。啊，这个沙！哎呀，我感觉这些动物只能说它们适应了这种气候，真的我感觉还是有点造孽哟。刮好大的风，那风吹起来全是沙，那个牦牛都把头给低下去了顶风。我就是说这些动物还是感觉上还是挺造孽的，只能说别人他已经适应了那种生活。对不？你说咱买一头到重庆去养吧，那可能热都要把它热死。走嘛，大哥，快点来吃哦！吃吧。这个烧的水来洗碗都齁了，看看这一锅，
还剩好多啊，咱俩战斗力不行呢。我好大的风啊，现在都。待会儿要把咖啡带去上厕所，我就洗碗了，不去喽。行，我把这边抵倒一下，不然这门，对，不然这门关过来了，我们外面一点都看不见。行，嗯，走吧，咖啡。洗碗。